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号又，今天我要演唱的是《外婆的风筝外》。出沙滩，没有椰林缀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墙上，一遍遍幻想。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桨两对半。那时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，踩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。消磨许多时光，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回家的路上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婆的澎湖湾，有许多的童年幻想。阳光、沙滩、海浪、仙人掌，还有